你的位置啊，乖乖坐好。露营到。这应该是我们来过最好到的一个营区啦。没错，轻轻松松，舒服，整个路段非常舒服啊，没有什么产业道路，没有什么非铺装道路，没有什么叮叮哐哐、咔啦咔啦咔啦的。搭好了，在旁边这个，直接逃离那个其实我跟你说，他也关不住它啊。铁笼，搞不好我都关不住。下车。舒服，舒服收纳。最会收纳的命。卸装备时间，宝宝，爸爸在绑柱子，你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各位好苦恼哦，第一次录这一种没办法下营钉，也没办法用鱼骨钉固定的一个营区。现在不知道要怎么把帐篷弄得更稳一点，主要是这个前庭这一块，可以看到这个拱门，它没办法自立，所以说如果你不固定的话，它就会前后倾倒。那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想办法把这个拱门给固定住。我们就是这么菜，所以大家如果有很聪明的方式的话，可以告诉我们。我们自己就在昨天晚上临时决定找一个新北的营区，然后我们看到这营区是靠海的，然后我们就觉得非常吸引人。但是因为刚刚陈先生搭帐搭太久了，我们还没有人去探索海到底在哪。我们等一下再带大家去看看到底哪里可以看海。OK， 只有我们两个人而已。这一次只有我跟陈太两个，这是一个临时说走就走的露营。对，所以这里是三芝跟芝山，我一直搞不清楚，这里是三芝，不要搞错了，是新北三芝，在淡水这边。好，看到这画面，大概就知道我们要开新的东西了。之前呢，我在应该是第一次开箱的那一支影片里面，有跟陈先生说，我觉得椅子是不需要的东西，因为露营当中会一直走来走去，你不会坐着。我在这边跟他道歉，就是椅子就是你会一直坐着的东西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又重新讨论了一下我们对椅子的需求。然后我觉得，我们现在的椅子好像又太大张了。就是大家如果记得我们安慰那一张，它是非常大张的一张折叠椅，然后放在我们的 T-Rock 上面，其实非常占空间。所以我们就想要找比较好收纳的小椅子，然后我们就找到了这一款，然后它就是一个这么小，然后这么轻，女生单只手就可以拿的一张椅子。然后呢，我们选择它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很好收纳，然后这张椅子也相当平价，我们2张买下来才3700块，它整个质感做得非常不错。然后我们觉得，这张椅子也不错，然后想开箱给大家。重点是我们在虾皮买的那个店家非常好。他还送我们一个就是露营用的一个面纸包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面纸放在里面，整个风格就非常的 outdoor。而且他知道我们这礼拜要露营，他还特地亲送，然后这件事情让我们觉得这个店家是超级好店家，我们决定把他的那个 logo 放在这边，就是推荐给大家这样子。交给你开箱。大家好，我陈先生。没想到上一支开箱的影片 Apple Watch 流量那么差，陈太太还敢叫我负责这么重要的角色，也是蛮勇敢的。很小，战术轻量椅，它就是可以缩到那么小。它缺点就是需要组装，就是你在做之前需要组装，而不是直接摊开来就可以做，它是有一个组装的过程。然后质感，对，它这个帆布不是普通的帆布，它是1000D 的。你知道1000D 是蛮厉害的一个
个数字就可以。它其实就是2部分，一个是它的坐垫的部分，一个是它的脚架的部分。等下就是把脚架撑起来，然后把这个扣上去，一张椅子就完成了。好，我们现在请陈先生示范。接下来就是要把椅子装上去，它只有4个点要固定，椅背这2个最高的2个点，然后跟屁股的前端2点。好，基本上我已经装完了。这样其实就是完成了一张椅子的装。它这种椅子就是大家会担心它因为轻的关系，所以可能不稳。然后我先示范一下，我个人觉得我一个70公斤的男生，后面是很稳，往后是很稳，不太会往后倾倒。但前面的话也还 OK， 除非你真的重心很靠前。后面才会有点抬起来这样，但基本上坐椅子的人都是这样正常坐，你不要乱坐的话，它就是一个很稳固的椅子。特别讲一下，它的侧边是可以放手机的，就是如果你想要放一些小物的话，其实也可以放在这里面。头枕的部分的话，就是如果你今天想要塞一些软的东西的话，其实你可以放卫生纸。对，你可以把它放到后面这边。它就会变成一个靠枕，或是放一些软物、填充物、长袖啊、外套啊之类的。坐的时候其实就会比较舒服。没错，它就会有一个靠头。露营沙来，2个人的露营就是这么的简单。哦，所以浴室就在我们旁边哦。这就是我们昨天晚上临时决定来的3只的老农夫农场，然后它是只接受预约的客人，然后一进来就会看到它的平面图。它总共有就是雨棚 A 区、雨棚 B 区、雨棚 C 区。那它有大草皮，然后跟小草皮。它有所谓的森林小屋，然后跟神殿帐。你可以在这边免搭帐，你可以直接使用他们的一个帐篷，这样子看起来是蛮方便的。那最后呢，就介绍一下他们还有一个所谓的厨房、烤鸡、点餐区，然后跟所谓的咖啡厅，对，跟课程区。这边就是比较他们提供的一个比较特别的服务，这样子。像我们2个今天来，其实我们没有任何的料理的装备的话，我们其实会直接去厨房边晚餐。然后露营车的话，也是我比较好奇的，等下带大家去看看。星星、太阳、月亮，不知道谁是谁。因为我发现别人也是用那个 Snowy 001，然后它的那个拱门前庭它就完全没有力，它直接把它往后倾倒，然后固定起来。我觉得这个 idea 不错，我叫他学吧。右边就是小农食堂，我们晚上可能可以点来看看，看好不好吃。我直接点爆啦，那个炒饭、白饭直接来个2碗。哇，我们现在上来一个，这个是露天平台，然后这边可以远眺海边，还不错。这是一个制高点，那下面可以看到我们的营区就在那边。然后旁边这就是大草皮，大草皮 A。这边就是可以看到海，其实海吃一点点而已，能看到的不多，但是那个海浪声是很明显的，就是我觉得晚上睡觉会变成一个白噪音，应该蛮舒服的。这个露营车就是有个小吧台，然后有个床，有2个床一人睡一边，但这个不知道能不能带宠物，我们再问问看。但是我觉得看起来不错。明天早餐。哇，
的营区旁边5分钟的公鸡咖啡，是三芝附近热门的咖啡店。然后它整个风格其实蛮像那个叫什么度假风，巴黎度假风。巴厘岛。对，巴厘岛。对，刚好我们朋友一起来柠檬气泡美式。这咖啡还是？我点的是，它应该是西西里，就是柠檬气泡美式，然后但是它是全部分开的，而且它这个气泡水，这应该是什么泰国还是什么进口的气泡水？它叫圣诗苏打气泡水。我来口不要。柠檬汁。好喝哎，比 Seven 的很好，比 Seven 的好喝。应该是原汁对吧？必须的吧？哇，这个莎莎 IKEA 联名的。为什么是蓝色啊？我不懂。我不会形容哎，你喝喝看，就是雪碧，就是加了不知道什么东西的雪碧。然后还有一个Lemon。我把它毁了。那你们要拍吗？哇塞！解决了这个前庭的问题，把前庭全部都卷上去，也是 OK 的。快来拿晚餐啦！哇，这样子是不是？怎么？可以吗？可以。你们2个人吃吗？对，谢谢。来用膳哦。用膳哦。黑暗里走出来，好像准备要庆生了。我们直接跟营主叫了晚餐，炒饭、蔬菜跟一个客家小炒，曲大厨的奶奶沙奶奶准备的饭卷。我们也帮萝卜买了新的露营餐具，太高级了吧？这个我都可以用。感觉拿来自己吃也没有问题。我现在什么东西都要杀死。我们这一次挑战自己来露营，那唯一比较没有挑战到的就是做菜，因为我们没有做菜相关的设备。那未来可能这会是我们升级的一个方向。收好啦，轻松简便。昨天有跟大家说，我们买这战术椅是因为它非常好收纳，它会刚好放进我们的收纳箱里面，对不起。OK。天啊，不会吧？天哪，居然可以100%收纳！What？嗨，我们终于收完所有的装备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去金山走一走。这个营区是看不到海的，一点点，但是你实际要看海，你其实旁边3分钟开车就可以到海水浴场，也蛮适合夏天露营的一个营地。然后营主人也很不错，然后营区整体来说，卫浴啊，然后跟环境，我觉得都还算是中上。所以这个也算是一个还不错的营区，也推荐给大家。吹风机的话，我以后都会自己携带，有这么多次经验，就是营区附的吹风机通常都非常难用，大概吹到我手很酸，头发都还没干。我头发这么短的人，对。好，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边啦。如果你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不要忘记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分享给更多人哦。拜拜。哇，拜拜。拜拜。